考古英子的直嘴瞬间，直白从来不分场合。干什么了？生孩子去了。嗯，几个小孩了？俩。想生第三个吗？那个，你让我生吗？那英都20年成就奖了，他为什么不叫那英陈老师呢？听歌的一般都比不上你们，你们叫艺术家。手里的这个总导演的洪涛怎么也带着？真吓死我了！谢谢洪涛导演的到来，谢谢。真的，你来我也不会去《我是歌手》的。你养我，对不对？我的歌就够你花的了。自己知道自己二吗？还是我好像哦，过后会的。像昨天文丽姐说的，我就后来总结了一下，说话不过脑子啥事儿。我们不是在今天要这个做这个啊，咱们会聚会嘛，然后我就说大家要带什么礼物，我就展示了一下我要带的那个腊肉。嗯，这个是我还挺高兴的，这个一个红枣一个腊肉，我先给他们让他们高兴高兴，展示一下。他说哦，文丽啊，你是不是春节不在北京啊？你这些东西是不是要处理掉？那个过气了。马敏挺土的。